好，Hello，各位大家好，我是台湾房屋的大只好宅男。那今天一样想要透过就是影像的方式，跟大家介绍一个，这不是在大直，是在大安，大安森林公园，大安森林公园旁边的一个社区，它叫松柏大厦，松柏大厦。那这支影片就是也要特别感谢，就是屋主，屋主她是一位美女小姐，然后她特别就是专任委托给我们就是卖这间房子，那这个是钥匙。好，那一开始我们看一下这梯厅，梯厅蛮大的，然后它是一层，一层有3户，3户，对面是2户，对面是2户，靠这个建南路，建国南路，靠建国南路这边，那我们这边是镜像，所以比较不会吵。好，那一开始我们先来看一下它的客餐厅的位置，这边是餐厅，餐厅，非常大的一个活动空间。虽然没有这个餐桌，我们可以想象一下，就是有餐桌之后的温馨的感觉。好，再来这边是客厅，客厅，这边可以放沙发，之前它的电视柜是卖这个的，所以它的餐厅跟客厅它是很宽很大的，它前后阳台都有保留，这边是前阳台。那最近的一个话题是这个，我们这个社区对面它有一个 One Park。One Park 它的成交有创新高，台湾的新高，它成交价格是299万，所以我们跟豪宅网是同一排的哦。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客厅、餐厅，接下来是厨房，它这样所以真的很大，它室内空间真的很大哦。厨房，好，那个暂时冰箱他们是放在这边的，然后这个。瓦斯炉、举手槽，在这边很大哦。我们后面还有一个后阳台，后阳台一直延伸到里面。它的热水器跟洗衣机可以摆在这边，能看到热水器跟洗衣机。它这边是有一个遮光遮雨的罩，如果嫌太暗的话，可以就是未来可以把这个换一下，会更亮。那我们从这边它有4个房间，我们就一个房间来看一下，透过镜头来看一下。这是第一个房间，第一个房间它是通后面阳台的，所以它有窗户。基本上它每一间卫浴设备都有对外窗，而且有些房间还是2面的。我们看一下就是第2个房间，第2个房间它就是2面，2面采光，这边有一个窗户，那边有个窗户，这是2个房间。然后接下来客用的卫浴设备，它客用的卫浴设备是全套的，然后有没有看到那边有个窗户？好，这边另外一个房间，然后也有对外窗，然后它这边有一个小的小阳台。好，那我们看一下主卧室，主卧室更大。好，这边是主卧室的卫浴设备。好，这边是主卧室，然后蛮特别的一点是，它这边有一个虎头蜂巢。在中国的风水上面，有蜂蜜蜂筑巢是代表就是这边的风水很好，所以昆虫才会喜欢，鸟类昆虫才会喜欢那边筑巢，所以不管是有燕子筑巢或是虎头蜂筑巢，都代表这边是一个风水不错的地方，环境很好的地方。然后这边主要是它外面还有一个小露台，这个可以如果有养宠物或者喜欢花花草草的话，这边是可以做一个使用的。然后它这边的采光也很好，阳光是可以洒进来的。它这边是那个这个建国南路2段里面的一个镜像，刚好有个老天边骑脚踏车过去，我们刚好听到虫鸣鸟叫，刚刚有鸟叫声，好，那这间刚好就是过条马路就到大安森林公园所以就是在台北市大安森林公园它是一个指标性的这个地标因为它是这个台北市最大公园，那它的设备、运动设备还有各方面都做得很好，然后就是小通也蛮多的，所以这间就是跟豪宅为邻的One Park 跟奇美图城地堡都在这附近，然后这么棒的一个地区然后它的4房那它的开价要卖多少钱，我们用文字的叙述的方式跟各位介绍。好，那我是台湾房屋的大只好人今天是大安豪宅好，那谢谢就是屋主的专任委托，那我们就是下一次再见，谢谢。